大家好，我是小熊。每一次录制视频呀，就有一个很大的困扰，比如说我参加活动，现场人特别多，很嘈杂，没有麦，然后我直播也好，拍视频也好，全部靠我的大嗓门来吼。你包括现在，虽然说没有什么杂音，但是有风声，而且手机离我有一段的距离，我必须要声音大一点，才能让手机录到我的声音。那这种问题呢，其实是有办法可以解决的哈。当当当当，就是它。有了这个麦，不管是我直播也好，拍视频也好，再也不用扯着我的大嗓门去吼了。其实我也是一个淑女啊，并不像视频里面大家看到的是一个大嗓门特别大大咧咧的人。我也是一个淑女，也想要小鸟依人，但是有时候没办法，现场的环境所迫。接下来呢，给大家看一下麦拉达 X5 这一款的麦克风收音效果啊。我这一款是麦拉达 X5IS 充电盒版的啊，这上面写的有。打开，然后这边是主机一个盒子，这么大一个盒子，巴掌大，比我的巴掌还要小啊。一个主机，两个售麦器，然后呢还有两个转换头，这个是苹果的转换头，这个是 Type C 的转换头。盒子打开以后，这个灯在闪，对不对？就说明它在充电，可以看得到，两个麦都在充电。充电线，之前拍的视频呢都是没有用麦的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这个麦试一下它的接收声音降噪的效果，以及就是远距离去拍摄，看它收音是什么样子的啊。现在呢，手机离我10米远，我们来听一下不单麦视频的声音是什么样子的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接下来呢，我再带上麦，再试一下声音。好了，现在呢是带上麦的收音效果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在我拍摄视频的过程当中，哪怕拍远景，我的声音也可以很好的录制进去，是不是？终于我可以做淑女啦！我经常在网上刷到一些美食博主的视频，他们吃东西的时候，然后视频里面能够收录到他们的吞咽声，给人的感觉就是哇，这个东西真好吃。今天呢，我也来试一下啊。好烫！祖传腌辣椒，酸酸的、辣辣的。菜丸子，这碗螺蛳粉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其实做自媒体博主，不单考虑的是视频的画质、画面，最主要的还是就是收音。如果说有朋友想要做自媒体，也是跟我一样困惑于这种收音怎么办？那么我们可以完全选择这个领夹麦啊。之前用的无线麦，拍好视频想要播放的时候，它是没有声音的。想要有声音是必须要把这个主机拔掉，但是这款麦呢就比较方便，预览的时候不用拔主机，它也是有声音的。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其实做自媒体博主，不单考虑的是视频的画质、画面，最主要的还是就是收音，真的很方便哦。